空空空空，嗦哆来咪来哆来咪来，嗦嗦嗦嗦，唱的弱一点，吹奏的时候也是这样的。现在我们再用吐音的方法唱一遍。吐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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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空嗦哆来咪来哆上来咪来嗦嗦，注意升来咪，升来到咪，这两个手一定要抬起来啊，同时抬。升来是吐音，咪是主音，主音。有装饰音的主音就不加吐音了，也就是说知吐声歪后面咪是抬手就行了。还需要注意的是歪要有颤音，歪嗦嗦。下一句咪啦西哆西啦哆西咪嗦，同样的我们再用吐音的方法再唱一次。为什么这样做呢？主要是让大家养成认清楚吐音和连音在吹奏过程中的一个方法。吐吐吐吐吐吐吐，好，咪嗦这两个音我们再进行一个讲述。咪是吐音，嗦是连音不加吐音。咪啦西哆西啦哆西咪嗦，空。